很多的时候，家长们总是觉得孩子还小，没有办法表达自己的意愿，所以无论做什么事情，都替宝宝做决定。其实家长不要总是觉得自己的宝宝还小，不能用语言表达。其实宝宝有着很强的肢体语言，在洗澡的时候，宝宝虽然不会说，但是他可以通过一些肢体的语言表达出自己的意愿。其实宝宝的一些肢体语言能够看出自己的宝宝到底属于哪种性格，尤其是如果宝宝在洗澡的时候有下面这三种表现，就是向你透露他长大之后自己的性格。关于这一点，很多的准妈妈都特别的相信。你家的宝宝属于哪种性格呢？一、哭闹型。洗澡让很多的新妈妈们特别的头疼，因为一到洗澡的时候，宝宝便大哭大闹，想要远离这个环境亲湿宝宝。洗澡的时候哭闹也是有原因的，一是对新事物的时候，他会产生一种特别恐惧的心理感觉，特别没有安全感，即使是妈妈陪在身边，他也害怕这个陌生的环境。另一个原因是宝宝特别的不适合在水中失重的状态，特别怕水的宝宝长大之后性格一般会比较懦弱，比较胆小一些，而且特别的缺乏安全感。如果想要自家的宝宝完全的消除这种恐惧，也是十分简单的一件事情，只要多带他洗洗澡，由陌生变成逐渐熟悉就可以了。二、戏水型。有一些宝宝在洗澡的时候特别的兴奋，好像特别的喜欢洗澡这个过程，而且在洗澡的过程当中，他还会用手拍打着水面，甚至还有可能会一不小心就把桶搞翻了。家长对这种宝宝装也是觉得特别的头疼，有的时候这些宝宝是妈妈不在的时候就偷偷的拍打洗澡水吧，好不容易放进去的水全都散了，真是让人哭笑不得。那样的千万不要觉得自家的孩子是因为不听话，其实这反而说明了孩子的性格是比较热情比较开朗的，即使是长大之后也会特别的聪明。所以妈妈们千万不要恼羞成怒。三、洗玩具型。在现实生活中不难发现这样一个现象，一个孩子在洗澡的时候总是喜欢把自己的玩具一起放在洗澡盆当中和自己一起洗澡，其实这样的现象主要是为了满足孩子们爱玩的心理，最主要是由于宝宝的脑洞这个时候是比较大的，也特别的喜欢探索新鲜的事物，觉得自己的玩具和自己一样也是需要洗澡的。这种孩子长大之后大脑一般会比较活跃，非常有自己的主见，而且也特别的聪明，长大之后能够与身边的小伙伴相处得特别好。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